大家好，阿弥陀佛，扎西德勒，我是堪布丹杰。这个月6月24号、25号2天，在香港由噶玛巴千诺基金会呢会举办一个白度母长寿法会，主要是回向给尊贵的第17世噶玛巴长寿住世，尤其回向给世界各地的这个疫情能够很快的平息。举办了这样的一个活动，那么主办单位就希望我针对白度母这个法门，还有当你在观修的时候，在禅修持诵这个咒语的时候，应该怎么去做？简单的说几句话。首先，白度母，古代呢，它也称为叫做多罗菩萨，它是观音菩萨的一个化身。那么从古代到现在，非常非常多的印度的这些佛教大师，或者在西藏的藏传佛教界的很多的大师们，他们一生都是修持这个白度母的法门而得到了成就。尤其近代来说，噶玛高举派的长老，我们叫创古仁波切，那也是我跟随他学到了白度母这样的一个法门。相信网络上，尤其香港很多很多的法友也都是创古仁波切的弟子，你们可能也跟随他得到过白度母的这样的一个法脉哦。那仁波切自己一生就是专修这个白度母，他自己也曾经说过，他之所以能够拥有这样一个健康的身体，能够利益更多的众生，帮助更多的人，都是因为修持这个白度母法门的这样一个功德利益。那么仁波切今年也89岁了，那么身体也是很好的，所以他也常常提醒我们要多修持白度母法，还有多念诵像是白度母的这个咒语。那白度母为什么这个法这么有力量？最主要就是因为度母他的愿心。那最主要他的愿心呢，包含了3个方面。第一个就是他希望众生处理轮回，不要再重复着这样一直受苦。第二个，他特别希望众生能够出离我们叫8种烦恼，或者叫8种难包括了嫉妒我慢还有嗔恨等等。再来一个特殊的愿心，就是希望众生能够远离各种的疾病，得到身心的健康。所以这就是他最主要的这三个愿心。也就是他一直的这个心愿。那他祝福众生的话语也就是这样的内容，所以这就浓缩成为叫做我们叫真言，就是他的真实的语言，我们一般叫咒语就是 Om Tare Do Tare Do Re Soha。那这个咒语当中就包含了这3个部分，3个愿心。那么 Tare 的意思就是处理轮回， Do Tare 就是消除8难， Do Re 就是消除疾病所以当我们在持诵这个咒语的时候，其实就是在提醒自己也要具备像白度母一样的这样的一个愿心所以创古仁波切总是提醒我们，尤其在修持这样的一个法门的时候，你一定要很真心的，你是真的内心也要具备这样的一个愿心。尤其我们现在看到这么多世界各地的这样的疾病，很多人在受苦的时候这时候持诵这样的咒语特别特别的有利益。那么仁波切自己也说，如果我们要很好的修持佛法，要有一个健康的身心，就应该多修持白度母法门。所以很难得香港这一次我们举办了这样的一个白度母的法门，那么希望大家都能够专心的好好来修持。那接下来简单的讲解一下持诵这个白度母的咒语的时候呢，应该要怎么做。首先呢是当然身体要保持坐姿。那如果你在家中，如果在佛堂是最好那么你可以不好意思，我家的猫入境了。那就像你家的环境大概也是这样吧。那总之呢，就是你要有一个安静的地方，你身体要坐好。然后我们常常仁波切提醒身体不要一高一低，东倒西歪，不要。然后坐直坐好。如果不能够盘腿的，就坐在椅子上，然后呢，这个2只脚放平，就这样坐好。接着再来就是
回到呼吸，像你现在在听的时候，可以跟着身体放松，坐直，回到呼吸，吸进去，呼出来。很好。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要持诵咒语，Om Dare Du Dare Dure Soha 这样持诵。那么持诵的时候呢，要不急不徐哦，慢慢的咬字清楚，一个字一个字的去持诵，然后声音不要太大，Om Dare Du不要太大声，就是轻轻的自己能够听到就好。尤其如果在家不方便的话，也不需要念出来，其实就是默念也是非常的好的。好，我们一起念诵3次哦。Om Dare Du Dare Dure Soha Om Dare Du Dare Dure Soha Om Dare Du Dare Dure Soha。好，在念诵的时候，其实你也是把心就专注在你的这个咒音上了，这也是一个很好的专注在声音的一个禅修。好的，那么接下来我想提2个要点哦。那么第一个要点就是持咒的时候呢，这个要能够相应。那么所谓的相应，就是要跟度母的这个愿心真的是相应，就所有的众生，你真的希望他包括人类，包括动物，包括所有的这个生命哦，你真的发自内心希望他不要再轮回了，希望他处理各种的烦恼，记住各种8种负面烦恼，还有希望他消除疾病，恢复身心健康。所以你的内心是真心的有这样一个心愿，你的心愿就呼应了，就跟佛菩萨的心愿相应哦，这是很重要的一点，好吗？那第一个要相应。那么，所以当你在持诵这个咒语，慢慢的其实是唤醒你内心的一个善心啊。那接着第2个要点是持咒的时候的一个观想，那很简略的来讲啊，就是我们常说要观想利一切的众生，放光，然后光芒照射到他们身上，消除各种的疾病，大概是这样。但是创古仁波切也提醒我们，常常说利益众生的时候，众生这个词有一点太抽象了，很多时候你想不出什么，所以仁波切建议说，在你身体保持坐姿了，然后接着要观想的时候呢，你就想先从自己的亲人开始想，像是父母，可能你就想得很清楚，就在你前面出现，或者是你的伴侣，或者是孩子、兄弟姐妹、亲人朋友都可以在你的前面出现。然后接着呢，如果你有学过白度母法的，那前面你要观想自己是白度母，内心还有咒轮，然后持诵咒语，咒轮放光。但如果你没有特别学过这个法的朋友们呢，这时候你可以心中想说，我希望我自己就跟白度母一样，然后发自内心的想要祝福这些人呢能够恢复健康哦。那么然后你就想说，你内心的这种强烈的这种心愿，它就像放射出光芒一样，照射到前面需要的人的身上，好吗？那所以当你在Om Dare Du Dare Dure Soha的时候，念的时候，你也可以想这个光芒照射到他们身上，他们就恢复了健康，然后变得很欢喜。接着你也可以再想，这个光芒再照射再远一点，你家里旁边的可能左邻右舍，或者是路上的行人，或者就是你常常会去的商店的店员，都可以想一想他们的样子，你每天会碰到的，但都没有祝福过他们。那其实你就想说，希望这个度母的祝福也照射到他们的身上，那他们也得到了欢喜，好吗？然后有的时候再慢慢的放光，再远一点，远一点，更远更远，到世界每一个角落，这每一个众生都被你的这个祝福光芒照射到。在同时还有一个观想是度母很特别的，是光芒还照射到大自然。所以尤其现在环境遭受到污染，空气也好，这个树木、森林、水源等等，你都想这个光芒照射到你的心，就到了这个可能是高原山上，
到了深山，或者深入到大海里面哦，就是整个虚空都被你的光芒照射到之后呢，那么可以感觉到整个像大地回春一般的，然后到处都欣欣向荣，然后生意盎然，好吗？接着呢，你就想说这个光芒在慢慢收摄回来的时候，到你的身上，你把大自然的这种地水火风的精华也带回来，随着光就把力量带回来，融入到你。你可以想象啊，心中就充满了这个大自然的这种力量，同时所有众生的欢喜，他们的健康，他们的一切的这些最好的，也都随着光带回来。所以你也得到了其他所有众生的这种祝福，他们的欢喜，所以你会变得更光灿，更有力量。那这时候你就可以想，自己的身口意就更加的充满了这种力量了，你也得到了更好的这种长寿，更好的这种福德的力量。那这个就是很重要的一个观想，简略来讲就是这样。然后很多人会遇到一个状况，就是观想的时候没办法持咒，就观不出来。那或者持咒的时候就观不出来等等啊，所以通常会我们观想那一段做完了，从亲人，然后再到更远的人、更远的地方回来，就放轻松，然后呢，接着就持诵咒语，可能就108遍的咒语，这时候不要观想，就我们大瑞多大瑞多瑞说我们大瑞多大瑞，就默默的念诵啊，然后可能是一串108遍，或者是你看时间，可能是5分钟，就是持咒，然后接着再回去观想，大概这样子交替着做几次都会非常非常的好，好吗？简略来讲，时间的关系大概就跟各位分享，不好意思，这个就这么简单的讲解一下哦。当然最好各位如果将来有机会，那么能够上到我们香港这么多的噶举中心，能够去跟喇嘛们学习这个法门，然后当然能够我们再次见到像创古仁波切这样的长老，跟随他求得这样殊胜的口诀，教授灌顶都非常非常的好，你会对于这个法门更加的清楚，那我们在一起共修，这个力量会更大的。那总之最后我们记得每一次修持完都会要回向功德，就像开头说，也回向法王噶玛巴健康长寿住世哦，还有疫情赶快的平息跟结束。那么同时呢，也是主办单位这次也希望说，呼吁在这2天当中，大家能够吃素然后法王噶玛巴曾经也说，这个最好的一个放生，其实很好的一个方式就是你吃素，其实这就是最好的放生。而这样的一个行为呢，也是能够让上师们欢喜长寿住世最好的一个方式，好吗？大概就是这样了，谢谢大家，扎西德勒。